大家好，今天分享到回锅肉，准备一块五花肉，把锅烧热，把猪皮烫一下，这样可以有效的去除猪毛和异味。烫成这样就可以了。烫好的猪肉放入清水中，将猪皮刮洗干净。锅中烧水，放入猪肉，加适量的姜片去腥，2个小时往前结，烧匀料酒去腥，盖上锅盖，烧开后改为中火煮20分钟。准备上了蒜苗，蒜杆拍一下，蒜杆斜刀切成段，蒜叶切成段。好了，捞出。等凉后的猪肉改刀切薄片，锅烧热，加适量的油滑锅，防止粘锅。把油烧至冒烟，倒出，然后热锅加入凉油，这才是炒菜不粘锅的技巧。然后下入猪肉煸炒，将肉片炒香，炒出油，把肉片炒至微微卷起，炒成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下入豆瓣酱、豆豉，炒出红油。炒出红油后，下入大蒜杆，炒至断生。炒至断生后，开始调味，加少许的鸡精，放了白糖，翻炒均匀。翻炒均匀后，下入大蒜叶，炒至10秒钟。好了，起锅装盘。